心。那宜兰县政府呢，对我们夏天快到了，所以呢我们呢一定要节能减碳啊。那这一次的这个活动当中呢，我们看出各位小朋友勇敢的逐梦，有梦最美，梦想成真啊。这个梦想呢是要来实现，一定要很努力的处处每一个时间每一个空间都要随时随地的来节省减电，这样子呢才不会呢浪费电。一方面呢节省的习惯，那在一方面呢能够节能减碳啊。因为呢如果说核能发电，大家也很烦恼，然后呢这个煤炭我们也很烦恼，所以呢我们希望呢能够呢在平时的生活当中呢就能够呢当工让呢这个节省我们的电源，随时随地这个看到有浪费的时候就赶快给它关掉。但是呢还是要维持的有这个亮度，一定要，但是呢没再浪费。所以呢宜兰县政府呢在这一次我们的环保局还有我们教育处都一起要深耕教育。所以呢今天的这个节能减碳的这个活动呢，能够大家共同宜兰管民共同来打拼，团结合作，团结合作就有这个效能。所以呢祝我们今天的这个节能减碳的活动。